好多人同我讲最近市况一般，中美贸易战兼加息对 POS 系咪有好大影响咧？我话有好大影响，好大心理嘅影响啊！个市静晒咁咯。琴日咧，我仲 send 咗呢个 chart 咧俾我内部同事们，我话 POS 嘅升跌咧最大嘅原因唔系因为利息啊，喺2000至到2004年间系咁减息 ，prime rate 减咗4.5厘，但系个物业市场咧冇好过。去到2004年至到2008年期間，係咁加息上去，加咗3厘，物業市場反而又冇跌過，仲大升添。大家仲記得喺2003年嘅時候沙士，2008年嘅時候金融海嘯，經濟極差，差先至係導致到物業下跌嘅原因。尤其是係鋪市，2009年後咧，多得自由行啊，砰砰聲咁升上去，去到2014年頭最高峰，去到2014年九月份嘅時候咧，就開始佔中，加埋嗰陣時咧，經常踢 keep， 同埋最忌就係2015年10月份紅磡打死遊客事件之後咧，2016年個鋪市就直線咁插落去，有啲核心區嘅鋪位，如果業主肯賣嘅話，分分鐘插咗超過一半啊！喺嗰陣時跌嘅原因暴跌，完全同利息係無關嘅。我覺得如果主打中低檔有外來人的民生段，人流旺細細粒容易食的鋪，更加可以進可攻退可守，值得投資。現在市場上成交很多都是這些鋪。我們現在分 free 集資港幣2億，目的就是趁市淡一集資，二買一些便宜的鋪，三價以增值，四就是幫我租客做多些生意，五就再提供三大保證賣給那些想買鋪不想煩一鋪養三代的買家，六就再做好售後服務，確保他們能夠賺到錢。整個六部曲當然市升我有信心賺大錢，市平我有信心賺錢，市跌我都有信心賺錢，但是市大跌的話則神仙都沒有了，可能要忍一忍。但看回過往香港的物業市場歷史，通常市淡入貨可能賺大錢，但市旺摸頂的話就未必是一個好事。我們現在是去買麵粉做麵包，我們是實行貨如輪轉的策略，今年以來我們已經賣出了15塊的麵包，清一色都是解鋪，我敢說是全香港最多。如果你是想跟我們一起趁低位買麵粉做麵包的話，可以參加我們接下來10月3日星期三或者9日星期二 Lunchtime 時段的商鋪基金介紹會。我們現在就開始集資第三輪的商鋪基金，目標是2億港幣，有時間就來聽我們怎樣揀鋪去做麵包，我會親身和你分享我們每天行街看鋪的經驗。我們目標是想你想起買樓的時候想起新鴻基，想起買鋪的時候就想起盛匯，到時見。